天哦，妈的！真想喝啤酒。好，接下来这首歌也超闷，闷闷死你，闷闷翻天。真不好意思，大家就是可能就是你知道，上而且一个礼拜上班，好不容易一天周末晚上还想出来听个乐团表演，结果遇到一个这么闷的乐团。真不好意思，但是我们闷的歌就把它放前面，大家闷一闷，闷一闷结束之后就比较不闷了，就是委屈大家的。那这首歌就是也有啊，好，我没有带 CD 啦，我没有带 CD。这首歌有在那个 CD 里面，就是你们如果回家想要闷一下的话，就可以拿来听。这首歌叫9月27号，然后 CD 里面是钢琴版哦 ，Piano 钢琴版，弹钢琴超好听的。我们学校音乐系的那个，音乐系他们不是主修钢琴哦，糟糕，他不是主修钢琴，但反正他很会弹钢琴啊，毕竟都考上我们学校音乐系，他弹的就是非常棒。好，下一首歌叫做9月27号。因为我是不是讲过了？是在等你开
9月14号是我跟我就是第一个女朋友分手的日子，我就写了一条歌。